我一个特写，看我这个眼神跟小嘴，这个表情搞笑吧？咦，奶奶怎么了？我也学习一下。哎呦我的妈！太可爱了。低头吃根面条，再学一下奶奶咳嗽，哈哈。咦，感觉吃到了一根头发，用手摸摸舌头，好像又不是。哈哈，我这个调皮的宝宝，奶奶不让我学她咳嗽，我就学。你听听奶奶跟妈妈看到我咳嗽笑的。快吃饭吧。这个椅子还挺结实的，我使劲动，都不会把我摔下去。哇哦！快吃。其实我有点饱了，想和和饭了，哈哈！我这个调皮的宝宝。快吃饭。快吃饭，凉了。饭凉了。快吃。吃啊！快吃！哎呀，怎么感觉还是像根头发呢？我在摸摸。哎呦我的妈！还有头发呢，吓掉儿！你看那咬点起来了，它是你的吃，你看。等1岁，1岁以后就给它夹，好不好？慢慢的夹啊，一点一点夹了就。啥香呀？你这整的挺好。大我说。听妈妈跟奶奶聊天说给我蒸了苹果了，我下午有好吃的喽。我开始和面条了，奶奶你可别打我屁股！哎呀，我这个淘气的宝宝，哈哈！是吧？就是剥了它一烂了，吃。快吃啊！看你弄的。哎呀，奶奶又开始嘟囔我了，不过不打我屁股，就谢天谢地了。捞出来搁那嘛。面条和完了，我再玩玩我的皮卡丘玩，给我戴头上，看看奶奶跟妈妈的反应。妈妈居然笑了，嘻嘻。天呀，我这个调皮的宝宝可真不让妈妈生气。奶奶，你看。我这样像不像个小黄人？哈哈！没事，俺到这应该管吃。咋了？哎呀呀！我一不小心碰着我的小狗牙了，有点疼。奶奶终于要抱抱我了，哎呀，我这个淘气的宝宝也不让奶奶省心。